亲爱的朋友们，欢迎来到微光夜读。上大学的时候，他被学校里的混混调戏，我把对方打成重伤，被判入狱5年。出狱不久，班长给我打电话，邀请我参加同学聚会。到了现场，同学们都用戏谑的眼神看着我，班长也搂着他纤细的腰肢：“叶凡，你这衣服看着不错，9块9在网上淘的吧？你今天开什么车过来的？不会是骑共享单车过来的吧？你坐过牢，将来肯定找不到女朋友。刚好我亲戚邻居家的女儿是个傻子，要不要介绍给你？人家不要彩礼哦。”同学们七嘴八舌，我微微一笑，看着这些跳梁小丑，10几万的定制西装，几千万的名贵跑车，还有我的总裁女友闪亮登场，足以让你们俯首称臣。接下来开始我们本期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我出狱半个月后，收到了班长杨宽的电话，他邀请我参加周6晚上的同学聚会。我也不知道他从哪搞来了我的联系方式，还千叮咛万嘱咐一定让我参加。我知道过来肯定会被同学们羞辱，但我还是去了，因为我想让他们知道，他们一直看不起的叶凡，早已是他们高攀不起的存在。周6晚上，我准时来到帝豪大饭店的至尊豪华包间，推门而入，同学们光鲜亮丽，每个人身上都散发着尊贵的气息。哟，大家快看，叶凡来了，还穿得挺人模狗样的。副班长洪俊雷嬉笑道。上大学的时候，洪俊雷拿望远镜偷看女生宿舍，被我举报。从那个时候，他就看我不爽。今天这种场合，他肯定少不了嘲笑数落我。原本围坐在一起谈笑风生的同学们，看到我过来，纷纷起身走了过来。洪俊雷走到我身旁，摸了摸我的定制西装：“你小子从哪捡来的衣服？这料子摸上去还不错呢。”我笑道：“我自己买的，这套西装价值10几万，这些人恐怕见都没见过，哈哈哈！是不是9块9一套，还包邮到家的那种？你小子挺奢侈，还舍得买9块9包邮的衣服。我们以为你会穿着囚服过来呢。”此话一出，同学们哄堂大笑，他们每个人看我的眼神就像看宠物一样。班长杨宽接话道：“俊雷，你说的这叫什么话？叶凡就算再废物，也不会穿囚服来参加同学聚会。你别把人看扁了，9块9包邮的衣服，人家还是买得起的。”哈哈，说的也是。洪俊雷笑道。两人一唱一和，配合得恰到好处。我扫了眼杨宽，之前他就很喜欢跟人攀比，而且他也喜欢徐若瑄。当时为了徐若瑄，我还跟他打过架，只可惜他们太眼拙，认不出这10几万的定制西装。恰巧这时，服务员们开始上菜，其中一个服务员不小心将菜洒在我的身上，对方连忙道歉：“不好意思先生，弄脏了您的衣服。”我笑道：“没事的，不要紧。”杨宽朝着服务员道：“你也太不小心了吧，叶凡这套西装可是9块9还包邮呢，你弄脏了能赔得起吗？”此话一出，众人哄堂大笑，他们像看小丑一样看着我。服务员说道：“先生，您可真会开玩笑，这位先生身上的衣服可是私人定制的，价格要10几万，怎么会是9块9包邮的便宜货呢？”此话一出，众人的笑声瞬间戛然而止。叶凡身上这套西装是私人定制的，还要10几万，这怎么可能？洪俊雷第一个不乐意：“你一个服务员懂什么？他这种穷鬼怎么可能穿得起10几万的定制西装？”说的没错，这衣服肯定是在网上买的便宜货。杨宽附和道：“
服务员继续道：“我真没骗你们，我们这是高档饭店，来这的客人都很尊贵，他们平时都穿这种定制的西装。这位先生的西装一看就是定制的，价格很贵的。”与此同时，一旁的大堂经理也走了过来，他定睛一看，赶忙道歉：“不好意思，叶先生，弄脏了您定制的衣服。您要是不介意的话，可以交给我们，我们帮您拿去干洗。”我笑道：“没事的，这种衣服我家里还有很多，你们也不是故意的，我不追究你们责任。”那就太谢谢了。大堂经理说完，又朝着那名服务员道：“你还不快感谢叶先生？”服务员赶忙鞠躬道：“谢谢叶先生，您不愧是上流社会的人士，真的很有格局。”我笑笑也没说话。服务员们上完菜都出去了，同学们的脸色却是非常难看，都像吃了大便一样。我身上这套西装居然值10几万，这可比杀了他们还难受啊！副班长洪俊雷阴阳怪气道：“叶凡，都穿上10几万定制的衣服了，你混得不错啊！”我面无表情道：“就那样吧，没什么好显摆的，10几万对我来说不算什么。”洪俊雷气得说不出话来。这时，一个女孩站出来道：“就算这套衣服真的值10几万，又能怎么样？肯定是你朝别人借的，或者是你偷的，总之就是来路不正。”我看着这个女孩，脸上的表情有些僵硬。她就是徐若雪，是我大学时候的女朋友。当年她被学校里的混混调戏，我和对方打架，把人打成重伤，被判入狱5年。现在想想，真为当年感到不值。杨宽见我一直盯着徐若雪，便顺势搂住徐若雪的腰肢：“亲爱的，你还没跟叶凡打招呼。”徐若雪装模作样伸出右手：“叶凡，好久不见。”我刚伸手，徐若雪就赶忙收回了右手。我差点忘了，我有洁癖，你刚坐牢出来，身上都是晦气，我可不想沾染晦气。没事，我也有洁癖。我笑道：“你这话什么意思？你不会以为当年为了我打架，我就欠你什么吧？”徐若雪挤眉弄眼道。我面无表情道：“我也没说什么，你激动啥？我没激动，我只是当着你的面把话说清楚，我可不欠你什么。我现在已经是杨宽的女人，你别以为你搞了套定制西装就想在聚会上装逼。杨宽前几天可是给我买了辆保时捷，100多万呢。”许若雪越说越起劲，同学们听后都是一副羡慕的表情。我看着徐若雪贪婪的样子，心中十分麻木。上大学的时候，她是我心中的白月光，是我想要一辈子守护的女人。可现在，她却变成了一个让恶心至极的拜金女。不过100多万保时捷，我还真看不上。这些人要是看到我今天开什么车来，估计会亮瞎他们的双眼。杨宽又故意说道：“不如各位都说说自己开什么车来的吧。”此话一出，洪俊雷立马掏出了宝马车钥匙放在桌子上。我的座驾是一辆宝马 X5， 虽然和你女朋友的保时捷比差了些，不过我觉得也还可以吧。洪俊雷说完，轻蔑地看了我一眼。刚才我身上那套定制西服让他很没面子，现在他总算找回些颜面。宝马 X5 已经很不错了，有些人恐怕是一辈子也买不起。杨宽说完，又看向了另外一个女孩：“娜娜，你现在开什么车啊？”陈娜笑道：“我的车便宜，是一辆特斯拉，也就50-60万吧。”哈哈，不错不错，特斯拉就适合你们女孩开。我抿嘴轻笑，眼神下意识看向了陈娜。上学的时候，她和徐若雪是好闺蜜，那个时候她就经常挑唆徐若雪和我分手。
我对他一直都没什么好印象。杨宽又看着一个寸头男，李刚，你开什么车来的啊？李刚也把车钥匙放在了桌子上。今天开的是一辆丰田霸道，宝马5系懒得开了，还是硬派越野开的比较霸气。你小子可以啊，又买了一辆车，这车不便宜吧？也没多贵，也就70-80万吧。李刚意气风大道。我扫了眼李刚的车钥匙，这小子一看就是吹牛逼的，看车钥匙就知道他的丰田霸道是老款，根本不值70-80万，最多也就40多万。李刚上大学的时候就喜欢吹牛逼，那时候他跟班里的同学吹嘘他追到了校花，结果他只是要到别人的微信，人家还把他拉黑了，但是他却在班里使劲吹嘘他追到了校花。后来校花亲自来我们班澄清了和李刚的关系，搞得李刚无地自容。将下来，剩下几位同学也都陆续展示了一下自己的座驾，无非就是奔驰、宝马、奥迪这些。我很纳闷，以现在的消费水平，这些车子并不是什么豪车，而且现在很多人都是贷款买车，更有甚至还是零首付买的，也不知道他们有什么好炫耀的。这时，徐若雪朝着我说道：“叶凡，你今天开什么车来的啊？”对，我们差点把叶凡忘了，人家可是穿着10几万的定制西装来参加同学聚会的，开的车肯定也不便宜。杨宽一边搂着徐若雪椅，一边朝着我说道。我回答道：“车子对我来说只是个代步工具，没什么好炫耀的。”我说完，他们都用戏谑眼神看着我。洪俊雷嗤笑道：“你就别装了，你要是有车，早就把车钥匙放在桌子上了。依我看，你肯定是骑路边的共享单车来的。”说到车钥匙，帮我泊车的服务员应该马上就要给我送来了。我淡定道。此话一出，同学们顿时哈哈大笑。李刚嗤之以鼻：“叶凡，你可真能装，我们开的车都是好几十万，若云的保时捷更是100多万，我们开这么贵的车来，都没人主动给我们泊车，难不成你开的车比我们还贵？”同学们也都觉得李刚说的很对，他们看我的眼神也是越发的鄙夷，都觉得我是在吹牛逼。我却是一点也不生气。不瞒各位，如果真要比较的话，你们的车在我眼里真的是太便宜了。换句话说，给狗狗都不开，这些人太势利了。我也不想在他们面前伪装，既然他们想攀比，那就陪他们。本来我今天过来也是为了扬眉吐气的。这时，李刚却是拍桌起身道：“叶凡，装你妈呢？你也不撒泡尿照照你自己什么德行？我们能叫你过来是看得起你，你个臭劳改犯，给我们在座的提鞋你都不配。我装吗？我倒是觉得你比较装。你那辆丰田霸道一看就是老款，最多也就30-40万，你却说是70-80万，到底是你装还是我装？我差点忘了，你上学的时候就特别装。”李刚指着我骂道：“操你妈的，老子给你脸了是吧？你现在立刻跪下给老子道歉，要不然老子让你爬着滚出去。”我笑了笑也没接话。无论是动手还是攀比，我都没怕过谁。想动手尽管放马过来。眼看着火药味越来越浓，身为班长的杨宽又假装道：“李刚，你就别跟叶凡一般见识了，狗咬你一口，难道你还咬狗一口吗？人家在大牢里蹲了5年，早就和社会脱节了。他喜欢吹牛逼就让他吹好了，反正我们心里有数就行。”李刚听后，脸上的怒气稍微消散了一些。狗东西，看在班长的面子上，我不跟你计较。废物、垃圾、臭劳改犯，
老子的丰田霸道你一辈子也开不起。话音刚落，包间门被推开了，一名服务员走到我跟前，恭敬地将钥匙双手奉上。叶先生，您的车已经停好了，这是钥匙，您收好。停好了是吧？没给我刮着吧？我故意问道。您放心，我停的时候非常小心。您的兰博基尼雷文顿可是限量版，价值1000多万呢，我可不敢怠慢。此话一出，在场所有人的表情都凝固了，他们眼神齐刷刷看向了我手中的兰博基尼车钥匙。杨宽那伙人不敢相信我手里拿着的是一把兰博基尼车钥匙，他们的脸色就像吃了屎一样难看。刚才嘲笑我的李刚起身质问服务员：“他真的有兰博基尼？”“是的，我亲自帮这位先生停的车，是不会出错的。”“不可能，反正我是不相信，这车肯定不是他的，是他租的。”洪俊雷立刻附和道：“李刚说的对，这辆兰博基尼肯定是叶凡租的。有些人还真是不要脸，为了来这装逼，故意租一辆豪车，以为我们是傻子是不是？”众人听后又面露嬉笑，刚才的凝固的表情又瞬间恢复了自然。所有人都认为那辆兰博基尼是我租的。服务员又说道：“各位，这位先生的兰博基尼雷文顿是限量版的，全球都没有几辆，他就算想租也租不来。”此话一出，仿佛又有一盆凉水泼在了他们的头上。限量版的车子肯定是租不来的，可是他们还是不相信我会有兰博基尼。陈娜接话道：“老实跟你说吧，这家伙就是个劳改犯。一个劳改犯怎么可能会买得起限量版的兰博基尼？我看你就是他找的演员，配合他在这演戏。反正你说到天边去，我们也不相信一个劳改犯会有这种豪车。”服务员听后没有接话，他目光看向了我，眼神之中透露出一抹不可思议。可能他也没想到我坐过牢。我朝着服务员说道：“没你的事了，你可以走了。”服务员没说什么，直接走了。随后大家边吃边聊，聊的话题大多都是车子、房子，还有工作之类的。总之就是无休止的攀比。可能他们觉得这种攀比没什么意思，所以又把话题扯到了我身上。洪俊雷一脸玩味看着我：“叶凡，你也真够厉害的，为了过来装逼，还找这里的服务员陪你演戏。你雇他演戏花了多少钱啊？”众人听后都哈哈大笑起来，他们看我的眼神又回到了刚开始的样子。我面无表情道：“我有没有吹牛？你们等会就知道了。”“行啊，看样子你还想给我们证明，那我们等着看好戏。”洪俊雷满脸嬉笑，我没接话，因为一切都在我的掌握之中，重头戏好在后面。行了，咱们换个话题吧。陈娜说完又看着我：“叶凡，你住在哪啊？”我知道陈娜的言外之意是问我有没有买房。之前我和徐若雪在一起的时候，她总是拿我们家的房子说事。当时我们家里住在一个不足60平米的老小区，陈娜一直在徐若雪面前吐槽。我看着陈娜：“我就住在附近。”“你住在附近？帝豪饭店地处市中心，这里房价都是10几万一平。你跟我们说你住在附近，你是不是以为我们都是傻子？”陈娜面露轻佻道。我刚要说话，李刚却抢先一步道：“叶凡说的附近，可能是附近的桥洞公园，或者是附近的马路。”陈娜听后捂嘴窃笑，看待我的眼神更加的鄙夷，就好像是看待一坨大便一样。还别说，我每天晚上开车经过天虹国际大桥的时候，看到下面睡了很多农民工和乞丐，说不定叶凡说的附近就是那里。
说话的女孩名叫于海清，上大学的时候，她是学生会的成员。当时她被学生会会长搞大了肚子，弄得人尽皆知。后来于海清只好偷摸的去把孩子打掉。我真的搞不懂，她有什么资格在这嘲笑我？难道她将自己学生时代的丑事都抛之脑后了吗？众人听完于海清的话，都是一阵讥笑。相比较他们之间的攀比，嘲笑我的确更加有意思，更加让他们亢奋。我看着众人淡淡说道：“我住在银水湾1号。”众人听后都瞪大了眼睛看着我，只因他们都知道银水湾1号是附近一带最贵的楼盘，1平米达到了20几万，那里随便一套房子就达到了上千万，甚至是上亿。住在那里都是海城的顶级大佬。杨宽大笑道：“哈哈哈，你说你住在银水湾1号，你要是能住在那种地方，你还会来跟我们聚会？你这家伙可真够虚伪的，我都觉得你恶心。”徐若雪也用极其厌恶的眼神看着我，可能她也没想到我会虚伪到这种地步，只有我心里清楚，我说的都是真的。我面无表情道：“反正我就住在银水湾1号，你们不信就算了。”我这么说，同学们都在七嘴八舌地讨论我，他们都认为我是吹牛逼的，但是他们没想到我会吹得这么离谱，这跟精神病的没什么区别。渐渐的，他们也对我失去了兴趣，毕竟没人愿意跟一个沙比较真。过了一会，陈娜又朝着我说道：“叶凡，车子房子你可以在我们面前吹嘘，但是女朋友你总没法吹了吧？我知道你没有女朋友，要不要我给你介绍一个？”“不用。”我冷冷说道。陈娜一听，瞬间来了精神。我这样回答，她就知道我没有女朋友，这样她就可以尽情地嘲笑我了。我亲戚家的一个邻居的女儿去年出了车祸，现在已经是植物人了，我可以把她介绍给你，人家不要彩礼哦。于海清紧接着附和：“叶凡，像你这种坐过牢的劳改犯肯定是找不到女朋友的，因为没有女人会看上你。依我看你还是听娜娜的话，娶了这个植物人吧。”大家都用戏谑眼神看着我，心想看我还怎么吹嘘，这次总没法吹了吧。我看着众人，不好意思，我已经有女朋友了。我女朋友叫南宫玲珑，是海城第1美女，也是南宫家族的大小姐，现在是建工集团的总裁。我坐牢这5年期间，认识了一位神秘老者，他传授我一身本事和逆天医术。出狱不久，我因为机缘巧合治好了南宫老爷子几十年的顽疾，他一高兴就答应把孙女许配给我。南宫玲珑也被我的逆天医术深深折服，表示愿意跟我交往。我刚才那样说，又惹得他们不爽了。陈娜黑着脸道：“叶凡，你真不识抬举，我好心给你介绍女朋友，你居然不领情。”“我没有不领情，我有女朋友了，你的好意我心领了，那你现在就把你女朋友叫来，让我们看看。”于海清气急败坏道：“他等会就来，我喝酒了没法开车，他会来接我的。”我耸肩道。我这样说，于海清和陈娜都没有接话，只是一副很无语的样子，因为他们认定我在撒谎，还摆出一副死猪不怕开水烫的样子。这时李刚起身道：“叶凡，既然你这样说，那我们就来打个赌，你敢赌吗？你想怎么赌？”我之前跟李刚差点动手，他想找机会弄我是很正常的事情，只可惜他没有那个机会。李刚阴笑道：“等会饭局结束，如果你女朋友没有出现，你也没开兰博基尼，你就一边学狗叫一边从我裤裆下面钻过去，你敢吗？”“可以啊，没问题。”
可要是我女朋友来了，我开的有是兰博基尼呢，你怎么说？那我就一边学狗叫，一边从你的裤裆下面钻过去。李刚郑重道：行，那就这么定了，大家可以作证。突如其来的赌局让场子瞬间热闹起来，同学们个个兴致高涨，因为他们觉得我根本不可能赢。我才刚出狱半个月，怎么可能会开上限量版的兰博基尼，更不会交到女朋友，所以他们认定我会输。我输了就要钻李刚的裤裆，他们自然很期待这样的戏码。随后他们也没再理会我，而是自顾自地聊了起来。反正赌约已经达成了，他们等着看好戏就行，没必要一直把话题围绕在我身上。这时杨宽朝着大家说道：对了，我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要告诉你们。所有人的目光都看向了杨宽。副班长洪俊雷问道：什么事啊？我们家公司马上就要和建工集团合作了。众人听后无不惊叹，建工集团可是海市的龙头企业，杨宽家的公司能和建工集团合作，就预示着杨家马上就要飞黄腾达了。大家都开始恭维杨宽，我听着他们的恭维，露出了戏谑的笑容。建工集团就是我女朋友南宫玲珑家的集团。回头我问问他，杨宽说的到底是真是假？即便是真的，我也能轻而易举让合作取消。班长，你可太厉害了，看来你一只脚已经迈进了上流社会的圈子了。洪俊雷恭维道。李刚急忙附和：瞧你这话说的，咱们班长现在就已经是上流社会的人了，再和建工集团合作，那是锦上添花，如虎添翼。两人一唱一和，让杨宽笑得合不拢嘴。杨宽也十分享受这种被追捧的感觉。我静静地坐在一旁，吃着菜喝着酒，听着他们吹牛逼。这时陈娜又朝着徐若雪道：若雪，我真的羡慕你找了这么优秀的男朋友，确切的来说，我是有点嫉妒你。哈哈，都是好姐妹，你别这么说，你男朋友也不差啊，人家也是富家子弟呢。说的也是，咱们都找到了各自的幸福。陈娜话锋一转，记得当初上大学的时候，你可是要朝着嫁给叶凡的，我可是一直在劝你。好在老天有眼，让叶凡去坐牢了，要不然你可能真的会嫁给这个穷光蛋。徐若雪急忙道：都过去的事情你就别提了，那时候我还小，心智不成熟，你就当我瞎了眼。陈娜听后捂嘴窃笑，眼神却下意识地看向了我，我也没什么反应，反正都已经过去了。徐若雪对于我来说只是过去式，她说什么都无法让我的情绪产生波动。冥想之间，一旁的手机响了，定睛一看，正是我女朋友南宫玲珑。我赶忙接通电话：喂，亲爱的，你那边结束了吗？快结束了，你现在可以过来了。我淡定道：我已经出发了，大概半个小时就到。好，我等你，么么哒。等我哦。我嗯了一声就挂了电话。同学们都用好奇的眼神看着我。杨宽歪头看着我：你刚才跟谁打电话呢？我女朋友啊，她马上就过来。众人听后脸色都有些复杂，他们都在担心，如果我真有女朋友的话，那就意味着刚才那个赌局李刚输了。李刚输了就得从我的裤裆下面钻过去。徐若雪接话道：叶凡，你该不会又从哪里雇来个女人冒充你女朋友吧？呵呵，我才不会那么无聊，你等会见了就知道了。徐若雪翻了个白眼也没说话。李刚却是瞪着我，为了确保赌局的公正性，等会你女朋友来了，我要盘问她，
我要搞清楚她到底是不是你在外面找的三陪小姐来冒充你女朋友。等她来了，你可以盘问她，就怕你没那个胆。我耸肩道：呸，你可真能装，我根本不信你这种货色会有女朋友，就算真有，也是那种下三滥的女人，估计跟婊子差不多。李刚瞪着眼睛道：我没有生气，还是十分平静。等他来了，希望你还有胆把你刚才说的话再说一遍。妈的，我让你装！李刚拿起桌上的杯子，准备砸向我。杨宽见状又说道：有话好说，别动手。你想教训他也不急于一时，等下他女朋友来了，我们看看到底是什么货色。如果是他花钱雇的，直接让他一边学狗叫一边从你裤裆钻过去就行了。李刚听后才慢慢放下杯子，不过他嘴里还是对我骂骂咧咧的，众人也用嫌弃的眼神看着我，我也没动怒，因为好戏还在后头。杨宽继续岔开话题：明天我准备去跟建工集团谈合作，负责接待我的正是建工集团的总裁南宫玲珑。杨宽这样说，又转移大家的注意力。洪俊雷满脸羡慕道：卧槽，我也太羡慕你了，南宫玲珑那可是本市的顶级大美女，追她的人常这里排到了法国，你能见到她真的是太有福气了。其他人也开始羡慕杨宽。南宫玲珑的名号在海市的名号是无人不知，无人不晓，她还登上各种杂志，她是所有男人心目中的女神，也是所有女人羡慕的对象。面对这样的众人的羡慕，杨宽却是笑道：其实我已经不是第一次见南宫玲珑了，我上次就跟她吃过一次饭，当时还是烛光晚餐呢。所有人的目光都直勾勾看着杨宽，他居然和南宫玲珑吃过烛光晚餐，这也太牛逼了。徐若雪却是撅嘴道：什么时候的事？我怎么不知道啊？你别激动，那也是为了工作。建工集团非常看重我们杨家的这个项目，所以南宫玲珑才会亲自跟我对接，懂了吧？好吧，原来是这样，那我不怪你。徐若雪的表情缓和了很多，我没憋住笑出了声。这家伙也太能吹了，南宫玲珑是我女朋友，怎么可能会和她吃烛光晚餐？真是笑死人。杨宽黑脸看着我：叶凡，你笑什么？我向你吹牛逼不打草稿，你也只能骗骗他们这些傻子。杨宽本来就是吹牛逼的，现在被我拆穿，他肯定恼羞成怒。妈的，你别蹬鼻子上脸，刚才要不是我拦着，李刚早就揍你了。你这种垃圾有什么资格质疑我？我靠在椅背上，我本来不想说话的，只是你吹得太严重了，我实在是听不下去，我没憋住才笑出了声。狗东西，你可真是给脸不要脸！我要你现在立刻跪下给我道歉，要不然我让你把刚才吃下去的东西全都吐出来。其他人也都面露凶狠，朝我放狠话。本来他们就已经对我很不满了，现在我让杨宽下不来台，他们自然不会再留情面。我满脸玩味道：想打架是吧？我奉陪，来吧。杨宽刚要动手，包间的门被打开了，一个曼妙的身影走了进来。众人放眼望去，无不大惊失色，因为来者正是南宫玲珑。天啊，他怎么会出现在这？他们反应过来后，全都是手忙脚乱，不知所措。杨宽立马整理一下衣服，迈步走了过去。南宫小姐，您过来是跟我谈合作的吧？您怎么不打声招呼呢？我好亲自去接您啊！所有人也都认为南宫玲珑是冲着杨宽来的，因为这里只有杨宽有资格认识南宫玲珑。南宫玲珑却是上下打量着杨宽：
你是谁啊？我根本不认识你，我是来找我男朋友的。此话一出，杨宽整个人都愣住了，其他人也是感觉到五雷轰顶。南宫玲珑过来不是找杨宽的，是来找男朋友的。她男朋友在这，那到底是谁？下一秒，南宫玲珑走到了我跟前，亲爱的，不好意思，我来晚了，等着急了吧？我起身道，没事，你来的刚好，我也刚吃完。我说完，环顾了一圈，在场所有人都仿佛石化了一般，他们表情如出一辙，都是瞪大了眼睛，表情十分惊悚，就像看到了鬼一样。徐若雪身体一个踉跄，还差点跌倒在地，整个包间都是鸦雀无声。我迈步走动了李刚面前，我女朋友来了，你现在可以把刚才说的话再说一遍吗？李刚身子一软，跪在了地上。叶凡，对不起，我真的不知道南宫玲珑是您的女朋友，看在我们同学一场的份上，您就别跟我一般计较了，行吧？我也不为难你了，不过刚才的赌约你该兑现吧？那是肯定的，既然打赌，那就得愿赌服输。李刚的身体一直在发抖，我没说话，默默将右腿敲在了桌子上。李刚一边学狗叫，一边从我的胯下钻了过去，其他人就这样看着，屁也不敢放。南宫玲珑觉得好笑，也是过来问道，亲爱的，这是怎么了？他为什么要才从你的胯下钻过去啊？我把刚才的打赌的事情告诉了他，他笑得很开心，看李刚的眼神也更加的戏谑。我又告诉南宫玲珑，杨宽一直在吹牛逼，声称和他一起吃过烛光晚餐。南宫玲珑直接就否认了，他表示根本就不认识杨宽，更别说吃烛光晚餐了。杨宽无地自容，恨不得找个地缝钻进去。我又跟南宫玲珑说了合作的事情，南宫玲珑表示不知道，可能是手下对接的。他还说明天开会的时候就去宣布和杨宽家的公司取消合作。杨宽直接跪在了我面前，叶凡，我错了，看在同学一场的份上，您别让您女朋友取消合作，这个合作对我们杨家很重要。其实我们家的资金缺口已经出现了问题，就靠这个合作了，我求您了，高抬贵手，放我一马。杨宽不停地磕头，其他人见状都是一副很复杂的表情。原来杨宽真的在吹牛逼，他家的公司已经快不行了。徐若雪站在原地，一直默默看着我，她的眼神我无法形容。我也没答应杨宽，只是说会去考虑考虑。随后我和南宫玲珑就离开了，走的时候我还把单买了。至于我是不是开兰博基尼来的，或者是不是住在银水湾1号，已经不需要去证明了。我女朋友是南宫玲珑，就可以放他们所有人都闭嘴。当天晚上回到家，杨宽就把我拉到了群里，然后他在群里一直求我，拼命的艾特我，其他人则是在群里不停的恭维我，说我如何厉害，反正就是一些溜须拍马的话。我看在同学的份上，表示会跟南宫玲珑说继续和杨家合作。杨宽得到我的肯定答复后，又在群里不停的感谢我，还说以后就是我的干儿子，我只要有需要随时开口，搞得我很尴尬。不过杨宽也很聪明，他知道只有放下尊严在群里求我，我才会松口。这次跟建工集团的合作很重要，关系到杨家的生死，杨宽不得不放下尊严去求我。完事后，我就把手机丢在一旁去洗澡了。洗完澡，我回到卧室，拿起手机一看，发现好几个女孩对我发起了好友验证，她们都是同学群里的，
洪俊雷走到我身旁，摸了摸我的定制西装。你小子从哪捡来的衣服？这料子摸上去还不错呢。我一徐若雪发的好友验证是：对不起，我们还可以重新开始吗？我看到后想笑，这个女人怕是脑子有问题吧？俗话说，好马不吃回头草。更何况我现在已经不是之前那个叶凡了，现在我拥有无限的财富和潜力，还有一个才貌双全的女朋友，将来我可是要和她一起接手建工集团的，我又怎么可能会回头和徐若雪重新在一起呢？我根本没有通过他们的好友请求。3个月后，我和南宫玲珑结婚了，婚礼场面特别宏大，各方大佬云集。我还是邀请了杨宽那伙人来参加我的婚礼，他们坐在台下，用瞻仰的眼神看着我，那种眼神就好像是卑微的蝼蚁在瞻仰神明。从那以后，他们低调了许多，也没有人在同学群里吹牛逼了，因为他们知道，在我面前，他们啥也不是。1年后，南宫玲珑生下了一对龙凤胎，我也接手了建工集团，我们一家幸福的生活在了一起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本期故事精彩吗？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吐槽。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微光夜读，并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这会对我帮助很大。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。